的总教习高峰和德云社主任杨鹤通自从龙子科招生完成后忙得不可开交，一边在小剧场演出，一边还要给学员们上课。郭德纲老师也是在百忙之中抽出时间时常为学员们上课，从招生到如今也将近一年时间，50多次的上课，50多块正活及若干电话和小段，让学员们也有了一定的相声基础，他们也迎来了上课以来的第一次考试，检验这一年的学习成果。11月22日深夜，郭德纲老师晒出了3张照片，第一张是郭德纲亲手写的，上面写着龙字科投龙129名学员准备考试。投龙的意思是头一批龙字科学员的意思，这也是郭德纲第一次给出了龙字科第一批学员的人数是129人。剩下的2张照片是龙字科学员培训考试的场面，整个德云社的剧场坐满了人，看上去非常壮观。在这几张照片上，郭德纲配上了这样一句话，只有成功才能证明你的存在。这句话显然是说给那些质疑者听的。郭德纲老师的这句话翻译过来就是，想要证明德云社龙字科的存在，最好的办法就是用成功来证明。而且从这一次考试之后，相信很多学员们也可以认清自己，进了德云社不代表就是明星了，成功还是要靠自己。自从德云社龙字科招生考试结束以后，似乎就没了下文。德云社随后把精力都放在了古曲社上，让很多人都忘了龙字科徒弟的存在。有人就说了，郭德纲不厚道，把人家龙字科学员招进来，结果都没什么存在感。而看到郭德纲晒出来的照片，不会再有人怀疑德云社的龙字科了。郭德纲也兑现了自己当初说过的诺言。郭德纲在宣布招收龙字科的时候放出话来，说龙字科自己要亲自教。如果说时间呢信息都合适的话，龙字科的学生我决定要自己把他们亲手带出来啊！我觉得艺术水平会超过云字和鹤字的。很多人都觉得郭德纲是在说大话，而郭德纲用实际行动打脸那些人。从选拔考生到如今教学考试，郭德纲全部都是亲力亲为，几乎天天泡在了德云社的小剧场。龙字科真就是他自己教的，对这批龙字科学员他是下足了功夫。从郭德纲晒照片和说的话来看，郭德纲对龙字科的这些学员显然是非常自豪的，对德云社未来的人才储备充满了信心和希望。虽然不知道能从这129名中走出多少名角儿，最后能真正登台演出的可能没有几个，可是郭德纲还是坚持自己亲自教，这也能看得出他是真心喜欢曲艺，想发掘几个好苗子。郭德纲对曲艺的热忱和贡献真的是值得尊敬，也应该得到更多人的认可和喜欢。